家里的开关经常跳闸，如何测量是否有漏电？漏电呢分为两种，一种是设备漏电，一种是线路漏电。我们看一下怎么来测量。设备漏电，我们用万有表打到从 4K 的欧姆档，就是这个档位，看一下火线零线对地线是否有电阻。如果有电阻了，那么它就是漏电。指针没有摆动，说明没有电阻，电阻是无穷大，是绝缘的，这说明这个设备是好的。你像设备中的某一个配件，这是热水器的加热管，它的测量方法呢是一个表笔接这个加热管的接线端子，另一个表笔接外壳，看一下指针，指针有摆动，说明有电阻了，说明它是漏电的，摆动幅度代表漏电程度的大小。如果是线路漏电，先把电源拉下来，把电源线拆下来，分别测量火线零线对地线是否有绝缘电阻。指针没摆，说明不漏电，指针如果摆了，说明就是漏电。漏电就是这样来测量啊，你学会了吗？